12日上午，韩国艺人裴真胤出席了 Lila 艺术高中毕业式，正式毕业，并获得了学校授予的功劳奖。当天，裴真胤一身黑色西装，搭配休闲裤，外穿深蓝色大衣，黑黄相间的领带也是十分吸睛。出道至今，裴真胤一步一个脚印，专注于自己的演艺事业，全身心的投入，总是能给我们带来惊喜，不负大家所望。率真的个性和充满活力的形象也使他圈粉无数，也希望他能为我们带来更多更优秀的作品。